今天啊，门诊上来了一位上热下寒的患者，主要还是房事问题，欲望强，想入非非，过度沉迷恶习，把肾都掏空了，各种的补肾的地黄丸那都吃过，效果不尽人意，有的时候呢还一吃还上火啊，嘴巴长疮。来看一下他的舌象，最明显的就是舌根部位的这个舌苔白厚腻，然后呢是舌尖发红，舌两侧鼓胀，典型的上热下寒的一个舌象，肾阳亏虚，心火旺盛，肝郁也化火了，再加上舌中凹陷，舌两侧还有齿痕，脾胃不好，湿气重浊，肝郁脾虚，气机疏泄不畅，湿气阻滞，导致呢中焦不通，上热下寒，心火旺，肾阳虚，像这类的患者调理一定不能着急，不能盲目的进行补肾，正确的调理顺序应该是先疏肝降火，健脾祛湿，再去滋阴养心，温阳补肾，效果才能够立竿见影。